南投县体育会第八届第三次会员代表大会在中寮乡某家餐厅举办，除了例行性办理会员大会之外，目的就是希望能够让13乡镇市的体育会能够表达遇到的困难与问题。县体育会理事长潘一全副议长也出席，希望借由聚会能够凝聚大家的情感。新的一年的吼，咱的管体育会也好，咱体育体育会也好，拢总当上主要也非常快乐。只要呢，咱体育会呐做会到吼，大家莫客气吼，同我甲咱总干事讲的吼，阮绝对会尽阮上大的力量吼，来甲咱所有队员在体育会吼，来做一寡吼，辅导也好啦，补助也好啦吼，阮绝对用上大的心吼。上大的力量来跟大家做完成。心理上的体育活动是蛮多，只是说我们对于这个成立体育会可能没有人带头了哈。那这次我就由我来带头。南投县内有许多运动强将，包括柔道、跆拳道、曲棍球等等项目。在各级长官的支持与13乡镇市体育会的努力之下，县内选手的水准一直有逐年提升的趋势。希望在教练与选手的努力，能够持续为南投县拿下更多好的成绩。真正嘛是真无简单，这一年两年的机会吼，大家要珍惜啦吼。而且嘛，咱潘理事长啊吼，嘛准备一寡些初赛无酒啦，希望讲大家吼会当食欢喜，大家斗阵也欢喜啦。而且新的一年吼，总结祝福咱大家吼，新年快乐。真正爱感谢咱在座咱这前辈，尤其咱的教练甲咱的选手，予咱南投县有法度伫咱全国安尼发扬光大，甲遐金牌、银牌、铜牌拢甲摕断，这拢爱感谢咱大家啦。上重要就是要甲恁慰劳，甲甲恁感谢啦。例行性的会员大会，除了要宣布重要的工作事项之外，更要了解各乡镇市的体育会在运动推行上有什么样的问题与困难。县体育会理事长潘一全副议长都会全力协助，但也借由本次的会员大会聚集各乡镇市的体育会员，联系情感，慰劳辛劳。记者刘永胜中寮采访报道。